甚是想念啊！哎呀，特别想念你那动听的、余音绕梁的歌。对，听说刚刚去参加那个星光大道去了，是吧？嗯。刚才我们这个电话联系了邝伟梅，他说想听那个台湾星光大道的那个谁来着？就是想听台湾那个叶启田唱的这《爱拼才会赢》。爱拼才会赢，你会唱吗？好。好，就唱这首歌哈。好，那个我们试着恭听，您先开始唱吧。直接开始吗？嗯，开始。哎，等会儿，辉哥，我问一下，之前你准备唱什么歌的？之前我根本不知道唱歌。啊对啊，然后是刚打到一半的时候才知道是要唱歌。好的，那就唱《爱拼才会赢》吧。我们试着恭听啊，不要紧张。好，直接开始吗？啊，可以开始了。好。只是是人命怨叹，不错哦。只是路偏不免胆寒。每天失去希望，每日醉茫茫，无魂无体，亲像稻草人。不错啊。人生可比是海上的波浪，有时起，有时落。好运，歹运，总歹照起工来行。三分天注定，七分靠打拼，爱拼才会赢。不错，谢谢。唱得太好了，确实也是反映出了这个职业选手的心声啊，只要爱拼才会赢。哦，是吧？对啊，这确实是电子竞技嘛，拼搏是王道，是吧？嗯，好了，非常感谢这个辉哥能让我们这个直接是耳闻这个原汁原味的闽南语的歌曲，真的是原汁原味。对。